今天跟大家来分享我一直也是之前很想跟大家分享的微点 PS 这家厂商。这家厂商日本的线路是软银的，所以比较优质，我一直没有狠下心来去买。这回一口气买了2台，一台是日本东京的，一台是美国西雅图的。我们可以通过这个链接到达科技烂的这个推广页。西雅图这边 CPU 一核2G 内存的，建站来讲问题不大。然后像软银的话，对国内在3网都是特别好的，不管你开 CDN 还是不开 CDN， 建你自己的这种小博客是绰绰有余的。OK， 我们简单的看一下流程，它不是说一定是1年啊，你可以如果不放心的话，你想去尝试，你可以买1个月，它会自动定位到 Tokyo， 然后并且定位到这个档位 5.95 欧元。当然Debian 11你用不惯的话，你可以在这边选像什么无版图啊 12.04 这些都有，还有 CentOS 也都有啊，还有其他的 Linux 发行版都是有的。这边选完其他的我们都不需要选，直接进行下一步。它下面有这么多支付方式，有我们熟悉的支付宝支付，创建一个新的账户，填好信息，姓名、密码。密码呢你要有大写，密码的复杂性是比较高的，邮箱还有你的住址。下面你要把这2个勾选了，查看下一步。OK， 这个窗口呢，我们点击重发，收到这样的一封邮件，然后我们点击确认，然后它就会重定向到微点 PS， 那这时候我们就已经验证通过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回到仪表盘的这个首页来，然后我们往下滑，这边有一个未付的。好，来到这边呢，我们有一个 Pay Now， 就是现在支付，我们可以选择支付宝，然后它就会跳到我们熟悉的这页面。不是那么快就会给你开机，大概要等个15分钟。我买的这2台都是这样的，15分钟左右会给你第一封邮件，就是这一封关于订单相关的啊，它会给你开发票。第2封就是关于机器的，比方说你的用户名、你的密码是多少、你的 IP， 定这个 IP 延迟还是非常低的。邮件收完以后，你回到微点 PS， 点击仪表盘，你就可以来到这样的页面。那我买了2台嘛，不同类型的，一台是 mini， 一台是 cloud。mini 的话就是美国西雅图的，标准版呢它就是东京软银的。然后我们可以点击进去，这边你可以重启 VPS， 更多里头呢关机、重置、重建、升级等等这些操作。那关于 VPS 的详细参数都可以在这里查看。那我们在我们的 SSH 工具里 IP 放进来，端口默认22，这边默认的是 root， 把邮箱里的初始密码复制进去，点击保存。好，这时候呢就已经连接成功了。微点 PS 这家呢定制了 Debian 11样式，都是人家自定义的啊，还是非常美观好看的。当然它的 Debian 更新源是它自己的，大家只要把这一串复制一下，将你的配置文件的信息指向官方就可以了。因为是非官方的，所以升级到 Debian 12以后呢，可能 Docker 相关的你需要修复一下，就是你把错误信息给到 ChatGPT， 它可以帮你分析一下，然后给你一些解决方案。虽然用的是他家的非官方发行版的，那我也依然可以去使用 Debian 12，正常的去使用各类的软件。如果大家觉得麻烦的话，你可以直接滴滴掉，就用我们通用的滴滴脚本就可以了。我把西雅图就是这么搞的。那接下来我会聊一下大家比较关心的这2台机器的参数。西雅图这个 IP 呢是非常纯净的，关于西雅图这个 VPS 的解锁状态，奈飞是解锁的啊 ，ChatGPT 是原生支持的。ChatGPT 它的解锁我感觉跟这个有关。当这个达到了一定值以后，这个 ChatGPT 就不会解锁的。如果你一个人用一个设备用的话，问题还不大。如果你是万人骑啊，你想用这一个 IP 让很多人去访问，这个 IP 就很炸裂了。回程延迟大家可以关注一下。整体来讲呢，电信是非常 OK 的啊，这个西雅图的移动是非常差的。基本上就是拼不通，丢包是非常严重。如果你想用美国的这台 VPS 呢，套 CDN 是首选。虽然呢它是移动的 CMI， 然后你像电信的163反而速度还可以，参考，因为它每次测都会有浮动，所以也不是完全准确。这个呢就是我200兆的移动宽带测出来的单线程速度，是不是很 nice？几乎不可用吧，延迟也是爆高。然后我们再看东京软银线路，
IP 稍微比西雅图差一点，但是也属于一个良好的状态。那这边呢，它是不解锁奈飞的，迪士尼啊它是解锁的，其实解锁状态不是特别优秀，它也是初始支持 ChatGPT 的访问的。它的3网回程的延迟是非常好的，路由情况也是很少，电信是走163，联通是走169，移动还是走 CMI， 然后这边上海的联通它是走的4837，我听说4837在晚上也很拉。继续往下大概延迟是非常好了。等等，看一下这个这边呢是单线程刚才是1，现在是282，可以看到东京这个速度是非常好的，而且延迟也是非常低的，要比西雅图的速度要快很多了。这个是真实的移动200兆的情况。那更详细的参数大家还是到博客里头自己去看吧。好，那今天这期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欢迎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